对于恒春半岛来说都要列为警戒，因为他们是低坡的警戒区，现在海边已经插上了红旗，但是呢还有游客趁着浪大的时候去冲浪遭到驱离。只是一个月已经有两次台风了，很多的垦丁民宿业者都喊苦，因为要来玩的游客几乎都取消订房。还有垦丁大街上面有一些热炒店，在去年铁门就被台风吹坏，还在今天赶快找人修补。台风来势汹汹，垦丁大街的商家也忙着做防台措施。而这一间海产店呢，因为去年被小犬台风吹破铁门，今年也特地请人来加强防护措施。热炒店铁门轨道换新，加强受风力道。去年小犬台风才把铁门吹坏，担心新铁门不敌强风，赶在台风来前，要业者一定要把铁门的挡风能力加强。本来就有了换新的新的轨道，让它可以增加受风的力度。对。垦丁大街摊商把摊子绑紧，有摊商还是不放心，决定把摊子移到仓库内。还要截仓库不然你这放外面会安怎吗？这搬来怕向派。垦丁大街旁的民宿也开始堆起沙包，想说没有台风了，把沙包放在地下室，没想到一个月台风来两次，不仅房台苦恼，原本订房的游客也全取消，退掉了，都退掉了。对，大家就是说他们做这种天气来也没得玩，就不想下来了。康瑞台风逼近，垦丁海边开始出现大浪，沙滩上插红旗，有游客竟然冒险玩冲浪。想趁着大浪享受冲浪快感，海巡人员靠近劝离，仔细看冲浪客还不止一人，全被赶离岸边。龙盘公园风也变大，游客拍照头发全乱，还险些有点走不动。新加坡有那么大的风还是？新加坡没有了，体验一下。恒春半岛列首波警戒区，要运往小琉球的物资、蔬菜、水果、海鲜跟干货，一箱一箱送上东流线船班。一艘船至少放上上百箱的物资，要确保接下来连续两天船班不开，小琉球物资充裕。因为怕台风影响到，就是如果是你们小琉球的行程这样。当然，小琉球会比较没人，所以我们就回来本岛这边。东流线周四跟周五所有船班都停驶，游客只好更改行程，提前返回东港躲台风。东森新闻在屏东报道。好，刚才看到白天的时候呢，垦丁大街有很多的摊贩都在做防台的准备。没错，到了晚上只有两成的摊贩还在摆摊。最新的状况到底如何？连线记者黄小琪。好，直播观众，强台康瑞台风呢逐渐逼近台湾，那么在这个恒春半岛首当其冲，也是警戒的范围之一。像现在我们就在垦丁的这个大街上，那么可以看到呢，大街呢相对的相当的冷清，而且呢被目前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摊贩有出来摆的呢，大概呢就只有一到两成左右。那么有出来摆的，主要是看呢目前风雨呢其实没有相当的明显，所以呢多少呢出来摆赚点生意。老板娘，你们今天是出来摆摊，有没有想说备料备少一点？备料有少一点点，就是比平常少一点点啊。看看少几成？我们备料大概三分之一而已啦。三分之一。你们想说今天有没有在观望，想到底要不要出来摆？有没有很犹豫？我们是没有，我们很有信心说，不一定有那个毕业生来啊，学生来是蛮好的啦。还没有风雨就出来啊。对，嘿呀。可以观察到呢，在垦丁大街的部分呢，有出来摆摊的主要是因为呢风雨不明显，所以呢出来摆摊，那么还可以做点生意。那么有些呢，像稍早观察到的是呢，因为大街上的这个游客相对的冷清，所以有些人呢摊子呢推出来之后呢，看到这个大街上没有人，所以呢摊子又推了回去。那么现在呢，在垦丁目前入夜之后呢，是还没有风雨的情况，但是可以看到呢，在大街上确实游客呢比平常日还要少了一半以上。以上是来自南部的最新情形。为什么不断的要提醒大家要做好准备？因为康瑞台风呢，可以说是今年西太平洋的风王，它的暴风半径非常非常的大。现在呢，离我们还有一点距离哦，但是呢，在晚上的时候，暴风圈不但就会触路，而且呢，到了明天中午过后，全台湾应该会笼罩在整个暴风圈的范围之内。所以呢，很多人都会想说，现在都已经快11月了，那之前呢，我们可能家里有一点点这个淹水的疑虑。
虑，想说呢，那是不是过到明年或是慢慢再来做？现在突然发现说，怎么台风又来了，想要再做防水闸门已经来不及了，怎么办呢？因为这都要定做才行啊。所以呢，现在市面上就出现了一种不用定做、不用大动作施工的闸门，它是伸缩的防水闸门，你只要放在呢担心淹水的地方，手压几下就可以使用了，看起来很方便，也很机动性。不过当然价格比较高，而且它两边呢还是有这样小小的缝隙，必须要用防水粘土来补墙。大雨狂炸，路面积水朝室内猛灌，店家提前加装防水闸门。不过仔细看看，这闸门似乎长得有点不同。担心台风来淹水，噩梦重演，不少店家会先提前装上防水闸门。不过不同于传统防水闸门，也有业者推出这种可拆卸式防洪闸门，要抢台风商机。单片闸门从78公分最长能扩充到110公分，不需要找人定做施工，只要放在门口，用手压个几下就能有效挡水，机动性高，哪里怕淹水就往哪里放。它是免施工的，主要是靠这个闸门，它是左右伸缩啊，顶压住这个门框或门柱，好，所以它不会破坏建筑本体。不过价格却是一大硬伤，一般尺寸单片价格就要将近3万，小片价格也要25000多。要是门超过110公分，一次装两片，再加支架就要7万多元。办公室或者是厂房、库房，可能会有比较重要的一些隔间，那他们都会用这个我们的这个伸缩式防洪闸门做快速布防。不过毕竟是伸缩式，多少有缝隙，要完全密合还要防水粘土。三种防水装置比一比，传统防水闸门价格落在2到3万，防水性佳，缺点就是施工麻烦，滑轨还会一直钉在门口。伸缩防洪门机动性高，方便能应急，不过价格相对也高，部分缝隙还要加装防水粘土。活动防洪板则是价格最便宜，一样不用施工，不过挡水缝隙就比较大。因为移动式的话，旧址的部分可能让它水的部分不要进来，但是它应该是说它的气密就没有传统的这个固定的气密来得好的。虽说各县市符合资格都可申请防水闸门补助，不过可伸缩式防水闸门今年并不在补助范围。只是不管是哪种防水闸门，难免有阻挡上限，短时间下太多雨，恐怕还是会失灵。东森新闻李汉进、林荣台北采访报道。不过这次康瑞台风不是只要担心雨的部分，其实呢风才是真的要令人担心的，因为呢它的阵风将有可能达到了17级毁灭性的阵风，尤其呢台东人更是担心，因为呢现在看起来很有可能台风就会从台东登陆，所以呢很多的居民是严阵以待，渔民已经在绑船只了，还有饭店业者呢也准备好了防台板，就是担心这个自动门挡不住风雨。浪花不断拍打，消波块激起超过5米浪高，明显感受康瑞越来越靠近。放眼望去，风大浪大，沿海景观咖啡厅自诩海景第一排。这下碰上康瑞，赶紧将户外用餐区的遮阳伞给收起来，桌椅也通通放倒，避免被吹走。转眼看看稻田，也因为风太大，全都变歪腰稻草。收割机还在紧急采收，仔细看，这些稻子根本还没有完全成熟。现在不收，恐怕就没有机会采收。农民只能咬着牙提早采收。现在抢割了，昨天凌晨3点就出发在割了啦，割到现在啊。另外，台东沿湾出现风飞沙，空气灰蒙蒙，全都是沙尘。居民担心强风会吹翻铁皮屋顶，急忙堆起沙包。而太麻里的沙仑溪因为上次台风土石流冲毁堤防，缺口还没补起来，居民很担心，乡公所现在紧急调来消波块补强堤防缺口。从前天开始就开始制作沙包发给村民，让村民在自己的家园先做一个挡水的功能，让水不能进到家里。康瑞台风接下来恐怕直扑东部地区，尤其目前预估17级阵风，饭店做挡风板避免脱轨，严阵以待。因为这是自动门，自动门本身抗风的能力板就不太好，所以我们还是会上防台板，就是加强它的防风效果。另外，台东池上的电动车业者也不敢轻忽，因为阵风已经来到17级，避免整个顶部都被强风吹走，只好连忙拆除外帐篷，还有各地区忙着锯掉过高的树枝，因为大家真的都被吹怕了。台东地区全部人未雨绸缪，因为越晚真的越有感，就怕轻忽造成大损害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台东报道。
连台东现在都已经感受到了风很大很大，没错，因为你现在离岛包括了绿岛、兰屿，海边的浪呢都已经超级恐怖，已经超过五米高。当然有很多离岛的民众都很担心机车会被吹倒，所以赶快的用绳子来加强固定，甚至呢大家已经待在家里不敢出门。正在海边一眼望去，一波波的浪打上岸边，溅起浪花，水几乎要喷到岸上。海边不仅浪高达五米，风也很大。走到街道上，空无一人，所有人都待在家里，不敢随意外出，因为风大的几乎快把人都给吹走。是没有雨，但是风就是大，然后所以路上的人就是蛮少的。现在大情况是很有可能会把摩托车吹倒的。这里是绿岛，在康瑞台风来临前，整座小岛都在备战状态。有的人门窗紧闭，也有人担心车子被吹倒，用绳子绑了好几圈做好固定。停船嘛，然后游客没有进来，所以就只剩下就是乡民的人会过来买。但是大家都防台，然后就待在家里。然后主要是要把摩托车停在室内，不然有可能泡水。还有兰屿地区已经可以感受到外围环流所带来的影响，兰屿岛上风力逐渐增强，沿岸也出现五六米高的海浪，而港口边一艘艘渔船也都靠岸不敢出航，因为海上状况实在不理想，加上已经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县府也宣布停班停课。兰屿目前的餐厅基本上大家都休息了，为了因应台风。那兰屿的 Seven 是还有一些微波食品可以吃的，就怕后面货船不开啊，会没有物资。幸好前几天岛上居民们已经先到附近超商采购食物和日用品，度过台风天。台东县政府也规定，兰屿绿岛沿线的海岸、渔港等区域范围都列为管制区，不可以登山、健行、观潮、垂钓或捕鱼等等，否则可以处50,000元以上25,000元以下罚锾。如今康瑞台风还没正式登陆，就已经让离岛居民们狠狠见识到它的威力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台东报道。